今天是2020的最后一天，凡事过往皆为序章，愿2021的所有美好如期而至，新年快乐。那夜的雨也没能留住你，山谷的风它陪着我哭泣，你的驼铃声仿佛还在我耳边响起，告诉我你曾来过这里。我酿的酒喝不醉我自己，你唱的歌却让我一醉不起，我愿意陪你爬过沙漠穿越戈壁，可你不辞而别还断绝了所有的消息。心上人，我在亚利桑那等你，他们说你嫁到了戈壁，是不是因为那里有美丽的萨瓦隆，还是那里的西瓜才能养出你要的甜蜜？毡房外悠悠驼铃声声响起，我知道那一定不是你，再没人能唱出像你那样动人的歌曲，再没有一个美丽的姑娘